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这边是朝北边吧，应该是啦。这就是传说中应该蛮拥挤的 Lake Shore Drive。这玻璃有点脏。好，然后 Lake Shore Drive 旁边就是跟海一样大的 Lake Michigan。它真的蛮大的，可以说一望无际吧。我应该怎么 zoom in 也看不到对岸的岸，对岸。又有一艘船，所以这就是 Lake Michigan。所以芝加哥旁边就是两大水体，水体 whatever， 反正一个是 Lake Michigan， 那另外一个就是 Lake Chicago River。Chicago River 比较小啦，但是就是都是水嘛。所以 That's it for the introduction。这栋还蛮酷的嘛，这栋应该至少也有三十几层，应该有可能五十层都有。但是呢，因为我在94层，所以它还是比我矮。人家说登泰山而小天下，好啦，登了这边后 ，Lake Michigan 还是很大，所以可能 John Hancock Tower 还是不够高。夕阳蛮好看的，就这样啦，等天黑再拍，拜拜。